是不是又咳嗽了？能不能长点心？最近天气是跟橙子什么有关系？橙子切开，把身体掏空。大橙子切开，把它的身体掏空。鸡蛋搅糖牛奶，继续搅。碗里打一个鸡蛋，忘了搅。牛奶、糖，继续搅，灌进去，悄悄给保鲜膜扎个孔。再倒回橙子的肚子里，偷偷的附上保鲜膜，趁它不注意的时候扎几个孔。蒸，哼，多简单。上锅蒸15分钟，这个味道就好像是橙子味的布丁。不咳嗽的时候我也想吃呢，快点去做吧。OK。从此我一个人走，从此我一个人走，不牵谁的手，不牵谁的手，不碰爱情只谈烟和酒，不碰爱情只谈烟和酒。当一个俗人谈笑风生，当一个俗人谈笑风生，不谈过往又何愁，不谈过往又何愁。从此我两袖清风，从此我两袖清风，一生尽自由，不谈爱恨，不为谁泪流。OK。大白兔奶糖4颗，大白兔奶糖4颗， 1勺红茶， 1勺红茶末，适量笋儿，再放1勺水儿，慢慢炒至焦糖冒泡泡，小火炒至焦糖冒泡泡，倒入牛奶，倒入1杯牛奶。哇哦，奶香超级浓郁。关火搅拌，关火搅拌，过滤掉茶渣，过滤掉茶叶末，装到杯子里，香醇丝滑，比奶茶店还好喝呢，快试试吧。OK。他是他随星河落入我梦境的幻想，他随星河落入我梦境的幻想，幻变星星为你寻找的力量，幻变星星为你寻找的力量，生命给我在最难熬的时光，生命给我在最难熬的时光，留下唯一的星光，留下唯一的星光。堕入日月星辉之中，梦的信仰，它随黎明星照映出的模样。哇塞，老六竟然成功酿出了火龙果米酒耶，味道甜甜的，还有一股米香，你们也去试试吧。OK。我也试了一下这个特别火爆的东河肉饼，我也跟着你学了这个东河肉饼，又软又筋道，太好吃啦！300克普通面粉，加1点盐增加筋性；300克普通面粉加3克盐增加筋性，再加入200克温水和面，加入200克温水和面，揉成光滑细腻的面团，揉成一个光滑细腻的面团，切分成14个小面剂，平均分成14个小剂子，全部团圆，喷上点食用油，全部团成球，喷上一点食用油，盖上保鲜膜，醒面1个小时以上，盖上保鲜膜，醒面1个小时以上，加盐鸡精13香，猪肉馅里加盐鸡精13香，生抽、老抽和蚝油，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再加1把小葱花，用热油浇香，一定要多加一点小葱花或热油，激发出香味儿。醒好的面按成饺子皮，放上馅儿，面醒好了，在手上按成饺子皮儿，再挖一刀勺馅儿，再盖上1层皮儿，边缘捏合紧实，再盖上1层皮儿，把边缘捏紧实，先横着抻，再竖着抻，你想咋抻就咋抻，把它抻成一张大饼就行，只要面醒得到位，咋抻也不会破。平底锅提前预热，少放1点油。老六新买的电饼称，预热时间比普通锅快1倍。中火了，翻个面上色就可以出锅了。中火了，老六的美的麦香电饼称可不用翻面，它的超导涂层导热更快，美味更快呈现。玻璃上盖，上下可拆卸烤盘，让清洗更加简单。独特的素脆新风环设计，加上5步增香程序，使食物更加酥脆，真的太好用啦！我给妈妈也买一个，又软又筋道，喜欢的收藏室做吧。爸，我真的做出了像纸一样薄的东河肉饼，还特别的柔软筋道，这个做法绝对不会翻车，快点去做吧。OK。经过小周天，行过小周天，念咒掐指诀，念咒掐指诀，贫道我本是龙虎山，老六我本是龙虎山，得了道的小神仙，都不要的小神仙，推过9宫图，吃过烤乳猪，演过地震前，喝过老白干儿，贫道我通晓天文地理，老六我尝遍大江南北，上下周5000年，没学会清汤面。这个蔬菜卷越吃越香，如果家里有不爱吃蔬菜的小朋友，就收藏去做吧。OK。没什么大愿望，没什么大愿望，没有什么事要干，
没有什么事要赶。看见路口红灯一直闪，看见路口红灯一直闪，它像眨眼的小太阳，它像眨眼的小太阳。乌云还挺大胆，乌云还挺大胆，顶在头上吹不散，顶在头上吹不散。我抓在手里捏成棉花糖，什么烦恼不能忘 ？OKK。2张吃剩的饺子皮儿叠一块儿，团成一个球。过年吃剩的饺子皮儿团成一个球，放水里泡半个小时。放水里泡半个小时，这是要干嘛？泡好了，用我的手给它抻成一个个薄片儿。泡好啦，给它抻成薄薄的斜条。水开下锅，把面片煮熟了。水开下锅，把面片煮熟。再过一遍凉水，防止它粘一块儿。再过一遍凉水，防止它粘一块儿。准备2块钱里脊肉，放料酒、生抽。准备1坨里脊肉，放料酒、生抽、鸡精、胡椒粉、鸡精、胡椒粉、盐和老抽、盐和老抽，1勺淀粉，给它抓至粘稠。 1勺淀粉，抓至粘稠。油热了，把肉片划熟。油热，下入肉片划熟。放蒜末，炒出香味儿。放入大量的蒜末，炒出香味儿。来点西红柿、青椒和洋葱。放入西红柿、青椒和洋葱。调味儿只放生抽、老抽。调味儿加生抽、老抽、蚝油和五香粉。蚝油、五香粉儿。把面片倒锅里，炒匀就能开吃了。把面片倒锅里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开吃啦。这样做的水扯面，每个面片都裹满了酱汁，筋道又少滑。没吃完的饺子皮儿，你也赶紧做一盘吧。OKK。妈妈在家就能给我做的锅盔，入口鲜香酥脆，特别好吃。简单的有手就行。跟猪上样借了2两肉末，加1勺生抽，1勺料酒，1勺蚝油，1勺香油，1勺淀粉，最后再来一把小葱末，只有拌。1张手抓饼，你一半我一半，1人1把猪肉馅儿，包起来，拍，放进炸锅，撒108粒黑芝麻，180度烤20分钟。出锅了，简直就跟我大学校门口卖的一模一样，外酥里嫩，直掉渣，关键自己做的肉好多呀，一次吃到大满足。超级好吃，酥到掉渣的锅盔，妈妈不在家的时候，快点做给自己吃吧。OKK。锅中倒洗净的大米，锅中倒洗净的大米，加玉米，青豆，香菇，胡萝卜，再搭配点排骨煎一下，再把排骨下锅煎一下，搭配到米饭里，吃着更香。煎好倒入锅里，倒入这个焖饭酱汁，加入老六自己配的酱汁，其他什么调料都不用放啦。然后加清水没过食材，电饭锅按正常煮饭即可，直接按电饭锅煮饭键即可。软烂的排骨加上香糯的米饭，孩子一口接一口，哇，真的好香啊！撒上一点葱花，软烂脱骨的排骨配上香香糯糯的米饭，老六一口接一口，根本停不下来。OKK。